今天的红烧肉真是太好吃了，趁老婆没来，先把红烧肉藏起来。这么大一块肉，一个人吃，想想就很美。再给你加点小料，让你平常老欺负。太逊了。玉米糊好了，给你个大碗的。这么多呀，就一个菜啊。做我吃吧。来，我给你加这。你的最爱呢？啊，你的最爱，来，我拿它。好了。怎么有肉味儿，老公？怎么有肉味儿啊？俺要吃素的，吃素。我给你拿蒜肠。我信你个鬼！这爷们儿果然藏好吃的啦！还想让我吃节目看我的？还让我吃快点儿，最后让你一块肉也吃不上。怎么才能不让他吃上肉呢？有了，到我表演的时候了。有黄芥末了？哪里有芥末啊？这里边是不是有辣椒啊？小杨，让你再嘚瑟一会儿吧。再加一个。还给我加一个？把菜都加上吧。我还得留着肚子吃肉呢。不用，我自己来吧，我自己来。我给你放下。哎，不，我自己来。你快吃你的，我自己来吧。哎呦我的妈！老公，你吃饱了？吃饱了。我先撤了，我让你先收拾走啊。完了，BBQ 了，完了！吃不上。你说清零吧。这娘们儿可不像好人呐。干啥？哎呀，完了！快拿过来。我拿吧，可以吗？你就等着吧。看你那嘚瑟样，吃饱了吧？我吃饱了，这咱俩米吧。拿来吧你！哎呦我的妈！香喷喷的大鸡排太好吃了，糟老头子又在搞事情。剩下的一块先藏起来，不能被媳妇发现了。果然没看错，先吃了再说吧。不能便宜了糟老头子，在他爱吃的藕盒里加点料，留点鸡排逗逗他。这也行。媳妇上吃饭。来了。哎呀，天天洗个脸费劲。吃啥？玉米面条，来。你做点肉了吧？
有藕盒了。来来来，哎，美女，他就，爸，你等着吧。我一点一点，快。看把你吓的！那条龙不大喝了我。嗯，还没我吃的快呢。这嚼慢咽对胃才好。我信你个鬼！你这个糟老头子坏得很。你不吃我喝了我。吃。差点忘了你爱抢。这啥呀？这是啊！你慢慢吃吧，我吃饱了。完了，BBQ 了。今天给老公吃点好的吧。哇哦！还好被我看见了。吃饭，老公。来，老公，你吃这个200吧，这里边有惊喜。哎，我还是200吧。我才不上你的当。大鸡腿藏在这里面，还想让我吃河粉。你就嘚瑟吧，一会儿有你后悔的。今天终于吃上鸡腿了，今天好歹扳回一局。老伴儿，你赶紧做饭，天天做这绿，我这么多，你弄点别的不行吗？有的吃都不错。吃个饭还挑3拣4。我炸！你看，你这边，大哥，懵了吧？脑瓜子是不是嗡嗡的？对不起。哎，你看你浪费啊，还那么多肉呢。哎呦我的妈！哎呦牛！干啥？哎尿！哎呦牛！你们那个肉呢？尿！哎尿！肉还真有，就你这表现，得让他先吃饱，我再吃肉。这玩意儿怎么吃？你吃饭。这个糟老头子坏得很。媳妇儿走了，这回都是我的了。我就静静地看着老公吃饱，还是大骨头啃得过瘾。这是高手，哇，这是高手，这是高手。哎呦我的妈！你做的，吃饱了再吃。我爸说俺能吃。
今天没搞到来了，怎么还选一个吧。选什么选？我就选我跟选吧。奇了怪了，今天咋算的那么准呢？这么多鸡蛋，哎呀，哎呀，你吃饭慢，哎呀，看我这什么吧，哎呀，不能就这样让他吃了，得想个办法。哎，老婆，你给我拿碗饭去。哎，你这个饭这么多事儿，哎，老婆，你给我拿去吧。不能动我的包子啊！1、2、3、4、5、6个啊，不能动啊！哎呦娘！别笑！娘！哎娘！哎呦娘！别笑！娘！哎娘！哎呀，来，你看你这个饭事多。哎呀，我吃饱了，老婆，你慢慢吃吧。给我了。你吃吧啊，我先吃了。包子还在，看来媳妇没偷吃我的。我这儿呢。哎呀，让你天天打我，今天我也给你加点料。这糟老头子学坏了，还想整我？我让你坏，给你多加点拉根。如果不是亲眼所见，我是万万不敢相信的。什么媳妇儿？来了。吃什么饭今天？哎呀，我喝面，哎呦，喝粉。我喝面啊，我想喝热水面了。你不是喜欢喝粉吗？我今天改口味，喝吃面。行，那你这个之前我都是给你抢肉吃，今天你辛苦了啊，你吃肉啊，我吃鸡蛋行了。我信你个鬼！你这个糟老头子坏得很。哎呀，这可好。哎呀，哎，老婆，哎，老是我吃肉，你吃一吃吧。我今天让了你，我吃鸡蛋，我今天想吃鸡蛋。媳妇儿今天怎么不按套路出牌？你吃吧，你天天瞅我吃肉的。今天我吃鸡蛋，你吃吧。我让了你。哎呦我去！老婆，你还不吃肉啊？你喜欢吃肉吗？来。完了，BBQ 了，完了，我丢！这你别笑，做一个专业的演员吧。哎呦我的妈！呀，今天吃饭没饺子来了。吃饺子是吧？啊，今天吃饺子哈，这2盘，一人一半，你的多。你一人一半。一人一半哈。行。啊，吃饺子得舀饺子汤媳妇儿。你不有水，喝水就行呗。还是饺汤好喝，原汤化原食，还是舀汤去吧。好吧，这个不懂。一人一半，对。哎呦我去！
如果不是亲眼所见，我是万万不敢相信的。哎呦娘！别笑，娘！哎娘！哎呦娘！别笑，娘！哎娘！别找他。啊？啥？这啥？这是你那边，你不是一人一半吗？叫你！哎呦我的妈！你怎么看？这你别看，他有事，他也别看了。没吃过是吧？完了，BBQ 了，完了，我丢！烧鸡太美味了，先尝起来，待会儿给媳妇一个惊喜。老公又在搞事情，一会儿好好给你上一课。媳妇吃饭来了，啊！今天这河粉，这河粉啊，怎么也不做点肉啊？哪能有肉啊？我信你个鬼！你这个糟老头子坏得很。你先吃吧，我这还没泡好呢啊。老关，还少拉拉饭，这河粉配拉拉饭，你给我拿点拉拉饭去吧。这饭事儿真多，快拿去吧。果然没看错。哎呦娘！别笑，娘！哎娘！哎呦娘！别笑，娘！哎娘！给老公留点骨头解解馋吧。这你别笑。作为专业的演员吗？来，给你碗饭。再见。你不吃了关？我等会儿抱回来吃吧。哎呦我去！哎呀，还有个鸡蛋。看一个鸡蛋把你嘚瑟的，还是我的烧鸡好吃。你快吃吧，老公，我都快吃饱了。你吃完了？嗯。我炸！哎呀，你这玩意儿给他炸的骨头。大哥，懵了吧？脑瓜子是不是嗡嗡的？对不起。